好，马上回到现场。现在是两个自己二三零人，三零人跑到一垒。啊，三零跑到一垒，三零七十。最后二零人还在二垒。好了，接下来这首歌。还有。收紧了吧，还是要换一下。还有。我在。刷到了这首歌，这首歌。也是制作的，自己创作的，对不起，创作的曲了。说年纪，每天的第二天早上，搞不就是阶级年轻人，第二天早上去海边这样。那么我的阶级是属于那千禧，后面有两位唱水蓝色衣服，就是我的阶级。别往后看，小心！别往后看，你一往后看，就往后看吧。来，我们搞不的，哎，挥手下去。也买多件衣服哎，哎，要买这个衣服的话，很抱歉，绝版。然后我们就去海边这样。浩浩荡荡二三四个人到海边，结果只有两三个人会潜水，实在是很感叹了、从这里就可以知道我们失去的东西太多太多了。我不怪很多老人家因为这样要让我们去读书，就只为了适应现在的社会。我不怪他们，因为他们也是背负着那个社会转型的压力这样。但是就在这个过程当中，我们失去了很多东西，我们的潜水传统就是其中一项，就两三个人会，我现在都还在练这样子。对，那我爸都会觉得我很烦，你要去海边干嘛？你妈的带来一定要的，你去海边干嘛？就很学东西嘛。还是他还是会，即使他内心还是很高兴，他说：“哎，你要跟我学的。”这首歌就是写给破年纪，我的搞不都不会潜水了，我自己也不会，写给我自己，写给我搞不也写给我自己。这首歌就叫《迷失的潜水》了，听听看啊！这首歌不小心有一次拿下一个很好的，不小心的，那个机票还在我家，哎，我花了，哎，原创奖金很高，我们那天有拿到那张彩票，没有了就大了心。他的大意就是在形容今天的天气很好，浪也很漂亮，我们去潜水，然后有看到一只章鱼、两个海胆、三个鱼、四个虾，但是我还用鱼枪刺，却刺不到，好可惜哦。这样，意思是这样子。假设你们听得懂，好不好？好。那就这样，那我刚刚干嘛浪费口水？你听不懂吗？啊爱过几番爱，哪怕爱过哪里呀爱，大丢文不哭呀，把情留那我，阿拉独带那独一的呀，你只能独一大马老文自在修一大，独山阿五娃，独爱不自立，失败就阿发，阿弟还不马阿老外阿独阿五的。哎呀，八七年那不会，你那不会不能不听。哦呀，哦呀，哦哎呀，哦呀，哦呀，哦哎呀。
还有一个孩子，没有老婆。